现在大街小巷卖肉夹馍的都有那花干夹馍的，花干鸡蛋夹馍。今天我给大家做一个花干鸡蛋夹馍。现在咱先煮一点鸡蛋，先把鸡蛋煮熟。煮鸡蛋的同时，咱现在去把花干先泡一下。花干拿温水泡热。再准备一点香料。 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小茴香、干辣椒、花椒、大葱切段，生姜切片。鸡蛋煮熟以后，把凉水冰一下，把皮一剥。这个剥鸡蛋皮的，我感觉是个洗手活，咱这抽人弄不了这。锅里加油烧热。 咱加的是猪油，加上猪油卤出来的鸡蛋花干更香。把葱姜还有这些香料倒进去炒一下，多炒一会儿，炒出香味。再加上豆瓣酱，炒香。加点辣椒粉，现在加上清水，有骨汤更好。加盐，盐稍微重一点，鸡精。 现在拿一个铝锅或者不锈钢锅都行，千万不能用铁锅。把泡好的花干捏干水分，放到锅里面，再放入鸡蛋。汤烧开以后改中火熬上10分钟，把香料那个香味熬出来。现在打出料子，浇在花干上。 再加入酱油上色，锅烧开以后改个小火，让它汤似开非开，卤上半个小时，卤的时间越长越好，越香。现在咱开始烙饼子，饼子上刷上菜籽油，煎饼铛上下预热，盖上盖子，两面烤黄。 哎呀，现在饼都烙好了，美餐。加上一个鸡蛋，加上花干，你出馍弄我出，你给加把磨刀放这什么？我以为你跟我加伙呢。我给你加。 大家可以尝试在家里做一下这个花干鸡蛋夹馍，吃上焖的饭。